九通一养飞，我跟九通一养飞，一养飞，一养加好友吗？你这个到底什么意思？你这个 ID 什么意思？啊！我希望你念一下我的 ID。我念啦、啊。你念了、哦，那我就很开心。我跟九通一养飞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反正就是一种自白啊，等一下就知道了。好，可以加我好友吗？啊，不行。为什么？因为你还没有跟我讲这个字是什么意思。你那个意思就是你长得跟酒桶一样肥啊，你自己念念看。我跟酒桶一样肥。我跟酒桶一样肥。你只有一个字的音是对的啊？啊，酒啊，你只有酒的字音是对的、啊。就是要骗你念啊！上次那个你一辈子。骗你老师啦、欸、好啦、啊、你已经进入黑名单了，以后再见、欸、拜拜。啊，这要拜托他。你现在会拜托啦，跪下来求我。我跪啦，你看不到怪我咯。叫爷爷。叫爷爷。爷爷好。乖孙子，拜拜。